丞相大人，等3年后我带着舰队回来时，你猜我第一炮轰哪儿？来人，把我的宇宙无敌螺旋爆炸冲天炮推出来，对准丞相的头！陛下，这是靖北王与北狄通缉的铁证，白纸黑字，铁证如山。陛下，这简直是一派胡言，是诬陷！陛下，臣不敢乱说，信在这里，印也在这里。靖北王，你自己看看，这难道不是你的私印？印可以仿，字可以抹。丞相，你拿这种东西就想定我的罪？到了金銮殿上，还想狡辩？陛下，臣没有通敌，臣守了北疆12年，死在我刀下的北狄人比这店里砖都多。朕也想信你，那就请陛下给臣3日，臣一定查出是谁做局。3日够你调兵灭口毁政？够了，智多裴建爵位兵权，全族流放东南玄州岛，即日启程。王妃，外头乱成一锅粥了，您怎么还在收衣裳啊？不收，路上吃什么用什么。可咱们是去流放，不是去探亲，所以更得代购。哭一场，能多出1袋米吗？不能。爹，这卷东西女儿藏了整整10年，没想到真有用得上的一天。我裴家世代忠良，竟落得举族流放的下场。太妃可要保重身子，我们怕是回不来了。下船吧，往后是死是活，就看你们命硬不硬了。这哪是岛啊，连棵像样的树都没有。闭嘴，别让外人看笑话。王妃，咱们真要住这儿？先别怕，都这样了还不怕？这片海，我好像见过。这地方连墙都没有，夜里刮风下雨，让人怎么睡？帐篷还是破的，粮也不够。这地方不太对，可能不太安全。可大家都说这儿背风，背风是北风，但你看这沙子，潮湿的发黏。王妃的意思是，涨潮时水能漫到这里。朔望大潮，水漫3丈。今夜是朔日。坏了，今夜大潮。王妃，您怎么站在这儿？水要漫上来了，快叫人啊！发生什么了？帐篷、粮袋、人全在低处，快叫人立刻往东边高地搬！醒醒，都醒醒！涨潮了，快往东边跑！怎么回事？哪里来的涨潮？夜里潮水怎么会突然涨上来？王爷，你看，潮线已经逼近沙坎了。怎么会涨得这么快？来不及解释了，快叫上所有人往东边走，东边地势高，水漫不到。护卫列队，全营往东边高地撤，老人孩子夹在中间走。往东边走，都听王妃的。粮草泡坏了一半，只够撑半个月了。药也毁了，这可怎么活啊？刚上岛就遇到这样的事，往后可怎么办？太妃别急，还有王爷在呢，我少吃一口不碍事。大家别乱，心一散就真完了。还是柳侧妃心善。小姐，那袋干粮可是您最后的存粮了，1袋干粮换满营的人心，值。越是这种时候，越要做那个最体面、最和善的人。我也不是怪谁，只是王爷这2日一直不出来，大家心里难免慌乱。王爷是不是也没法子了？别这么说，王爷心里肯定自有主意。可咱们粮就这么点儿，老人孩子还病着，总不能只靠等吧？王妃，您这是要去哪儿？靠人不如靠海。王妃，
别人都在营地等消息，您一个人下海太危险了。消息也不能当饭吃，可这海里能有什么？有这个，这能吃？不但能吃，今晚还能让大家喝口热汤。一个深宅妇人怎会懂这些？你越是出挑，越是爱我的事。这么多，是王妃带回来的。这一筐的够全营吃上3日了。你看看你现在像什么样子，头发乱了，裙子也脏了。堂堂王妃，赤脚下海捞这些东西，让外人知道王府的脸往哪儿搁？太妃别动气，王妃也是心急，只是下人们都看着呢，往后谁记得王府规矩？太妃，您要脸面，我明白，但现在不是在王府了，大家已经2顿没吃饱了，脸面再要紧，也不能拿人命垫着。你这是强词夺理！您若觉得我丢人，回头只罚我1个。但这筐鱼，今晚先让孩子、伤员和守夜的人吃。王妃，别愣着，洗干净，架火，活下来比什么都重要。太妃若嫌脏，可以不碰，但饿肚子的滋味大家都受够了，拿去烤了，分着吃。谢王妃。太妃若嫌这些海物难以下口，那便请继续饿着。这2日是不是都觉得腿软、头晕？饿的吧？不全是，光吃鱼没有盐，身子撑不住。盐？咱们带来的早没了。这岛上哪来的盐？我知道去哪里找，海水里就有，只是得会取。跟我去岛北找卤水。找到了，这里的卤水最浓。王妃怎么连卤水脉都寻得到？我小时候常跟着父亲跑船坊。王妃小时候还去过船坊？不止去过，晒盐、看水、选木料，我都学过。这些东西在别人眼里是粗活，在我家是养活一家人的本事。是盐，真的是盐！成了，真的是盐，白的跟雪一样。有盐就能腌鱼，还能跟过路船换粮。对，有了这把盐，咱们就不是只等死了。我一直以为她只是个温婉守礼的深闺王妃，是我从未真正看过她。有粮有药了，咱们真能活下去了。王妃忙了一整日，这些箱子我来搬吧。药材别受潮，放到高处。记下了，能帮上一点，我心里也踏实。柳侧妃真没架子。柳侧妃金枝玉叶，竟也肯亲手搬货。一座破岛，补解越足，人心越齐，丞相那边就越不安生。我偏要让这点活路变成催命的引子。侧妃，您怎么跑这儿来了？吓死奴婢了！谁让你跟来的？奴婢见您半天不回，怕您出事，就悄悄寻过来了。走吧，回去。
小姐，您刻那东西是给谁的？你今晚什么都没看见。奴婢明白，奴婢多嘴了。王妃，这些小鱼真的能养大吗？只要水深够，潮流活，就能养。那贝类呢？挂在这里，别让泥沙闷住。过些日子你们就知道了。那边坡地要翻土，然后种耐旱的豆薯，这样的话旱涝都饿不着。啊！跟着王妃，心里头踏实。王妃这布局，处处都想在了前头，真是滴水不漏啊！太妃，您别怪我多嘴。又怎么了？如今营子里大事小事都先问王妃，连护卫也听她调派，总觉得有些不妥。他是为了让大家活命。臣妾知道，只是王爷才是一家之主，久了怕有人忘了分寸。倒是把这破岛理出了个章夫。太妃，王妃这几夜都没合眼，一直在画那些图。这汤还热吗？热着呢。那就送过去。给王妃？不然给你。她要是累倒了，外头那些事儿谁收拾？连太妃都开始向着他了，不行，不能让他再得人心。王妃，王爷，不好了！海上有海寇的船！来，速报！海寇有多少人？几艘船？看着是小股的，3、5艘船，应该是先来探路的。先点人，能拿刀能拉弓的全叫来。王爷，满打满算不到50个。兵器呢？好刀没几把，剩下都是柴刀鱼叉。有什么用什么。可海寇是从海上来。我知道，先把寨子守住，不能让他们冲进营地。快！王爷，这墙有点用，但还不够。你有什么好办法？海寇们不上岸，也能烧我们的船，断我们的粮，然后围困我们。而我们只守岸边的话，他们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能走。你的意思是打出去？至少要让他们知道，这片海不是他们的后院。我打了一辈子陆战，海上的事我不熟。王爷，当断不断，反受其乱。此事容我想想。头说的极好，就在这儿。岛上果然有内应。动手！海寇登岛了，快起来！我们要破了，我们都要死了！护卫列阵，守住寨门。想进来，先过我这关。弟兄们，顶住！就这点人也敢守岛？粮仓在东边，快去！兄弟们，往东去，有粮仓！太妃，海寇杀进来了！这可如何是好？报数，还有多少人能战？王爷，还剩不到30个。就他一个挡了半炷香。头，粮草抢到了，再耗下去的话，弟兄们就得不偿失了。撤吧。王妃，粮仓被抢空了，他们还会再来的，我们守不住啊！粮没了，船也没了，他们还会再来的。所以现在不能只哭。那还能怎么办？想要守住这座岛，不能等他们施舍给我们活路，而是让他们不敢再来。今日勉强逼退他们，可大船还在近海，他们随时还会卷土重来。所以光靠寨墙没用，我们要主动出击。说的容易，我们什么都没有，
只剩几十个护卫和几把断刀。我们有船雇，有木料，有懂水的渔民，还有这片海。你想造船？先改渔船，再练水战，能不能成，总得试。你这是要在流放岛上建水师啊？不建，下一次海寇来，我们拿什么挡？你凭什么觉得我们能成？凭我懂海，也懂船。这不是小事，错一步全岛配着死。不做也是死。我们已经被逼到这儿了，人到绝路，要么认命，要么自己劈一条路。你真有把握？没有10成，但我知道从哪里开始。好，这水师我们建。从今日起，海上的事听你的。王爷不怕我弄砸？怕，但我更怕什么都不做。今后你掌船，我掌兵，咱们一起干。好，一言为定。建水师我认，但操练得按我带兵的法子来。王爷的兵法在路上确实无敌，可到了海上未必管用。海战不过是把陆战搬到船上。那王爷可知，船在浪里要颠几尺，顺风逆风，箭能射多远？海上看的风是潮，是船身，不是马步，不是阵列。空口无凭，你这图纸造得出来吗？王爷不信，那就给我7日，7日之内，我造一艘样船出来，到时候，请王爷亲眼看。船头加撞角，包上铁皮，这里搭箭塔，两侧钉防护板。王妃这手艺真是祖传的本事啊！不光好看，更要经得起撞，扛得住箭。7日，他真的做到了。海狗，海狗又来了！海寇又来了，还是上回那伙人。王爷，海上的打法跟陆上不一样，别贸然硬碰硬。东南风起来了，小船可以绕上风位。来不及了，我得先把他们挡在湾外。稳住，列阵，等船贴近再动手。王爷，浪太大了，路上怎么拼命，船上也一样拼。站不稳！救命！我不会水！后退！险湖落水的人，别在甲板上跟他们拼！后退！王爷，王妃的信号！东南风，上风位，火箭射帆绳。传令，小船绕上风位，点火箭，射他们的帆绳。是。着火了，快撤！这海上的仗是跟路上不一样。今日是我冒进了。王爷能这么说，已经很难得。难得有什么用？若不是你信号传得及时，我带去的人还要多死几个。王爷肯说这句话不容易。桑桑漠北的时候，我以为天下仗都一个打法，是你让我知道我还有不懂的地方。陆上结阵讲究背山面水，那海上呢？海上结阵讲斩上风，抢顺流，风在谁手里，谁就长着进退的命。这里敌船一进湾，我们就该从这两翼合围。别躲！我是一时着急。我知道，这个点你刚才还没讲完。王爷不嫌我啰嗦？今夜我来听你讲，讲到天亮也行。居然同心了，他俩越是同心，越爱我的事。渐渐小，扩建船厂，10艘制式战船。你们的船，我偏要他一艘都下不了水。漏水了，快救火！战船要烧没了！完了，几个月的心血，一夜全没了。
小姐，这把火烧的可够旺的，烧的还不够。小姐，咱们跟着流放本就九死一生，您何苦还要害这一族人？害？我倒想问问，是谁先害了我柳家？当年我柳氏也是江南望族，就因得罪了裴家旧部，被寻了个错处，满门流放。我爹娘死在流放路上，我被丞相收做妻子，在这王府里装了3年的柔弱。原来小姐一直恨着裴家。丞相许我，只要除掉裴剑一族，便替我柳家平反，还我泼天富贵。我装了3年的好人，如今终于能亲手送他们下地狱。这火不是天灾，是有人浇了火油，蓄意纵火。能在岛上自由行走，有恨我们入骨的人不多，我倒要看看是谁藏在我们身边这么久。太妃，妾身有句话，不知当讲不当讲。说。这岛上的人如今只知有王妃，不知有王爷了。造船、练兵、管粮，桩桩项项都攥在王妃手里。长此下去，王爷岂不是被架空了？去把沈听溪给我叫来。我问你，外头现在是不是事事都先来问你？若是海防、粮草，我会过问。你是王妃，不是将军，整日同兵丁工匠混在一处，像什么样子？从今日起，军务你先放下。母亲，听息他是为了全岛，我意已决。军务我可以暂放，听息，但码头、炮台、瞭望哨，我要继续督造。这不还是要管军务？这是活命的东西，船要靠岸，哨要看海，炮台要守湾口。您可以不信我，但海寇不会等咱们把家事吵明白再出击。这里水深3丈，暗流偏东。王妃，太妃不是不让您再管军务了吗？我没管军务，我是在修码头、炮台、瞭望哨。开山采石，台基朝西南，正对湾口。是，我这就召人动手。王妃，这一片片插的是做什么用？水下有暗礁，标出来，这样自己人能避开。这片暗礁将来就是天然的沙阵。王妃这是把整片海都装进脑子里了。护渔队自今日起整变为水师，守住海疆，守住家。从10艘渔船到10艘战舰，这条路是你一步步铺出来的。是我们没有王爷的旧部与威望，这队伍立不起来。路上的兵听我的将意，可这片海上的兵该听你的号令。王爷，这是你的将印。从前我以为这印只陪我在马背上的将军手里，是你让我明白，真正的统帅不分海陆，不论男女。听息，这片海是你的战场，我愿做你身后那把剑。好，你掌剑，我掌舵，这片海我们一起守。头领，岛上传来消息，水师出城，布防薄弱。好，趁他们立足未稳，点齐全部人马，一举踏平玄州岛。裴进没死，他不但没死，还建起了水师。相爷，那玄州岛本是绝地，绝地，让他活成了根基。裴进一日不死，我便一日不安。相爷的意思是，双管齐下。
这封送去海寇巢穴，让他们倾巢而出，围死玄州岛。是。那商路这边，传我诏令，沿海各州府封禁商路，但凡靠近玄州岛的船，一律以通敌论处。是。内无补给，外有强敌，我倒看他这水师撑得了几日。官爷，我这船早就说好要去玄州岛送货啊！奉相爷令，玄州岛禁航，靠近玄州岛者以通敌论处。这是要把那一岛人活活困死啊！王妃，约好的捕劫船过了半月还没影，粮库撑不了多久了。商路出事了，月月按时来的船绝不会无故断了。太妃的药也快见底了，这可如何是好？婷熙，是不是要变天了？太妃安心养着，有我在。这岛上的人就托付给你了。敌船，海平面上全是敌船！这么多，这是把整个东南的海寇都招来了。内无粮草，外有强敌，该来的终于还是来了。王妃，你也几顿没吃了，这粥您留着喝吧。没事，我能顶得住，可是孩子顶不住。王妃，沿海封禁的消息坐实了，各州府都贴了告示，没一艘商船敢来。算上现有的存粮海货，满打满算只能撑1个月。王妃，太妃的药嘴儿就断了，先用岛上能找到的草药顶着，我去想办法。别为我费心了，是我糊涂，当初不该拦你管军务。太妃先把病养好，其余的话往后再说。大家都看看吧，粮袋一天比一天少，药也断了。刘侧妃，您这是做什么？我不是怪王妃，我只是心疼大家。从前没有水师，海寇抢了就走，现在呢，100艘船堵在外头，孩子连粥都喝不上。这话也不是没道理。咱们到底是在守岛，还是在陪他赌一口气？要不就快拆台他吧！投降？不是投降，是求一条活路，求丞相开恩，求海寇放孩子老人一马。他们真能放过我们吗？不是，怎么知道？总比在这一天天等死强。他说的好像也有道理。再这么困下去，咱们真要没命了。草药断了，能不能挺过去，只能看天意。撑住，补给的法子我在想了。王妃，他们这么耗下去，不出10日，我们就要断粮了。再这么下去，迟早要饿死。听说海寇放话出来，降了或许还能活命。你们说的没错，当初要不是王妃执意建什么水师，海寇会盯上咱们这破岛。这祸是他招来的，开寨投降，兴许还有条活路。快走，趁守夜的没瞧见，降了还能活，守下去就是个死。投降过去也是这个下场。都听好了，10日之内不开寨投降，破岛那天一个不留。海寇每一步都踩得太准了，粮仓、船厂、布防，处处都能算准我们的虚实。你的意思是岛上有内鬼递消息？而且这个内鬼离我们很近。我之前也怀疑过，也查过，但没有实证。那就给他一个忍不住要送出去的消息。
引蛇出洞。对，放一个假消息出去。东岸已经吃紧，西岸还要忍，你让我从哪儿调？可西岸一口海寇绕过去怎么办？过不了那么多了，主力全去东岸。那西岸呢？西岸留些老弱守着，做个样子，先保东岸。好吧。西岸空虚，这可真是天大的消息。西岸空虚，速从西岸破岛。柳侧妃，深夜放鸽传信，这信里写的是什么？不妨说来听听。柳氏，夜半去海边放信鸽，好玩吗？王爷什么意思？臣妾听不懂。信在这儿，鸽子也是我们射下来的。这不是我的。你袖口还沾着鸽毛，你还要装到什么时候？当初你在礁石上刻暗号，引海寇登岛劫掠，后来又用飞鸽传讯，把岛上的布防、物资、人员一条条递了出去。船厂那场火，也是你放的吧？你胡说！那天只有你借着照看伤员的理由去过后门。你血口喷人！后门守卫已经招了，是柳侧妃让他离开的。刻号引贼寇，飞鸽传讯，纵火毁船，人证物证俱在，你还赖什么？大人饶命！他是丞相安插的眼线，所有的事都是他干的。是我做的，暗号是我刻的，信是我送的，火也是我放的。我就是要看你们裴家一点点被困死在这座岛上。我裴家与你柳氏究竟有何深仇大恨？当年我柳家满门就是被你裴家救不够显露的抄家流放。我爹娘惨死途中，我忍辱负重装了3年柔弱，为的就是今日。丞相许我除掉你们，便替柳家沉冤昭决。是他，一直是他在我耳边搬弄是非，我竟错怪听信这么久，我真是老糊涂了。他一句一句挑拨，我竟全听进去了。这些日子我让你受委屈了，是我对不住你。太妃，旧事不必再提，眼下大敌当前，柳氏的账先记着，内鬼找到了，消息就该由我们往外放了。接下来该换他们入局了。这些日子是我老婆子糊涂，听信奸人，处处刁难王妃。若不是她，我们早就葬身海了。从今日起，全岛上下皆听王妃号令，谁若敢再嚼舌根，动摇军心，军法处置。太妃言重了，往事不必再提。我知道你们害怕，粮一天天减少，药也快用没了，外头还停着那么多船，谁都怕死。我也害怕，可投降过去，你们也看见了，海寇不要活口，丞相也不会给我们活路，所以只剩一条路，守住这座岛，打出生路。王妃，您说怎么打，我们就怎么打。海寇近100艘战船，而且我们没有多少水战经验，硬拼我们拼不过。对，不能硬拼。既然他们想围死我们，那我们就想办法让他们自己进来。内湾水窄，万一堵不住呢？这一片低潮能进，涨潮难出，再加沉石、暗桩、火船。这是个口袋。对，我们把口子扎紧，让他们一艘都出不去。放出西岸空虚的消息，让他们以为自己占了便宜，然后等船全进湾再封口。这一仗不求全歼他们，要把他们打疼打怕，打到再也不敢来。是。这里沉石，那里打桩，只在低潮时留一条窄道寻标可走，让他们顺着退潮的水路进得来，出不去。王妃，这窄道留得这么细，自己人也难走。涨潮一到，水位漫上来，这些水标尽数被淹，窄道就成了死路。他们摸不清水标，只能照着进来的路找出口。可那条路，涨潮后早就没了。王妃，火攻船都备好了，只等号令。记住，等敌船全数入湾，涨潮封死出口才能点火。早一刻放跑了他们，晚一刻烧不尽他们。西岸故意露出破绽，引他们往那儿冲。头领，岛上递出的消息，西岸空虚，军心已散。好，一座破岛也敢跟老子叫板！传令下去，明日全军出击，主攻西岸。破岛之后，一个不留，金银财宝随你们抢。玄州岛明日就是你们的死期。全
全军压上，谁先破岛，赏金1000两。顶不住了，快撤！快撤！老大英明，他们果然军心散了。追！别让他们跑了！快！抢在前头，赏金肯定是我的。我就说这破岛不堪一击。还差最后几艘，不急，最后一艘也过线了。再等3息，就是现在，放弯！进来的水路呢？水标怎么全没了？头儿找不到出口了，船底全是暗桩。中计了，是埋伏，强行突围。烧起来了，全烧起来了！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我怎么会败在一座破岛手里？列阵，撞角冲锋，给我把残船一艘艘碾碎！王妃，敌人旗舰火力太猛，我们的船冲不进去。他船大，转向慢，吃水深，全速顺退潮水流，抢他的下风位。王妃，这太危险了！这片海的水性，没人比我更熟。让开！慢翻！王妃，再近就撞上了。要的就是撞上去。什么？直接撞上去？撞舵舱，他舵一断，再大的船也只是一块木头。头目被擒了，海口败了！你疯了吗？方才再骗半场，连人带船都回不来。这不是没偏吗？你还笑？潮水推得正好，撞角也够硬，我算过。下次这种事心头有数。王爷，王妃，大捷的消息已经传开了，沿海百姓正成群往咱们岛上来。听说玄州岛打跑了海寇，我们一家老小来投奔活路。王妃，这几日来的渔民、商户已有上千人了。海寇害苦了他们太久，凡来投者，登记造册，安置住处，先发口粮。王妃，岛上的粮怕是撑不住这么多人。缴获的海寇粮草够支应一阵，人来了，就是壮大的根基。王妃，整个东南如今就属玄州岛最安稳了。当初人人避之不及的死岛，如今成了大家抢着来的地方。海寇一除，商路自然就通了。这都是你的功劳。不，这是大家一起拼出来的。玄州岛大败海寇，万民来投，一座流放荒岛，竟有这般气象。陛下，臣不是容不下裴剑，但臣不敢不说啊。丞相想说什么？裴进在玄州岛私建水师，收拢流民，沿海百姓只知靖北王，不知朝廷。再放任下去，今日是安民，明日就可能是拥兵自重啊！陛下，
求陛下早做决断。谋反还是忠臣，朕要亲眼看个明白。相爷，裴建的水师如今号称大境第一海军，剿灭了东南几乎所有的海寇，深受沿海百姓爱戴。倘若他日他重回京城，肯定要找我复仇。不行，我必让陛下亲手除了他。